会的10道早餐新鲜做法，早上10分钟就能搞定。第一道，用一根香蕉给孩子做早餐，很多人都没见过。香蕉像这样切成片，平底锅里喷油，把切好的香蕉片摆放整齐，把3个幼儿园刚毕业的蛋搅匀打散，然后淋入锅中，撒上白白的黑芝麻，小火煎至蛋液凝固，从一端卷起来，卷成我这个样子就可以了。切成嘴巴大小的块。早餐这样做简单快速又营养，甜甜糯糯的超级好吃，你也赶快试试吧。第二道，馒头不要再直接吃了，给孩子做成这样的早餐中式汉堡，特别喜欢吃，再也不挑食了。首先把馒头切成片，刀上抹一点油会好切一些。碗中打入2个北大毕业的蛋，放葱花，1小勺盐，搅拌均匀。我每天分享的都是简单又好吃的家常美食，最近一直都没得到大家的小红心，实在是太惨了。今天有缘刷到这条视频，就麻烦您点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谢谢各位哥哥姐姐叔叔阿姨啦。平底锅刷油，倒入蛋液，放入馒头片，给它翻个面，均匀裹满蛋液，开小火煎到一面金黄翻面，像我这样折叠起来，放一片生菜，一片提前煎熟的鲜虾饼，最后给它对折起来，这样做的中式汉堡营养美味，当然孩子都喜欢吃。第三道，真的没想到用开水烫过的面瞬间变成一道美食，不发面不洗面，做法非常简单，看一次都能学会。300克面粉加入180克开水，搅拌成面絮，再放15克食用油，把面揉成一个光滑的面团，直接擀成长方形。面粉加油调成油酥，涂抹均匀，从一头卷起来，再切分成等分的面剂，3勺白糖，1勺面粉，1勺熟芝麻，调成糖馅。把面剂擀薄，放上糖馅，像包包子一样收好忌口，再擀成一个椭圆形的饼。平底锅预热刷油，放入小饼，表面刷油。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就能让我高兴一整天。这个视频就麻烦您帮点个小红心支持一下吧，辛苦大家了。中小火烙至2面金黄酥脆就可以出锅了，外皮焦香酥脆，内里香甜可口，一上桌就被抢光了，喜欢你也试一试。第4道，饺子皮不要总是包饺子，用它做成拇指生煎包，皮薄馅大，特别好吃。肉末中加5香粉、食盐、鸡精、生抽、老抽、鸡蛋，搅匀，通姜、八角水、香葱，烫好的粉条加老抽上色，玉米、粉条，顺时针搅拌，饺子皮像包包子一样包起来，平底锅刷油，然后把包子摆进去，小火煎至底部微黄，倒入1勺淀粉水，盖收干汤汁出锅，撒点芝麻和葱花即可。这样做的拇指生煎包，皮薄馅大，吃起来还有脆脆的口感，一口一个。我家孩子一次能吃20个，喜欢记得收藏起来，快给家人安排上吧。第5道，大家注意看，把玉米倒进滚烫的开水里烫一烫，出锅就是大小朋友超爱吃的特色美食。玉米煮熟后捞起，打入2个顺产的母鸡蛋，1把葱花，2大勺淀粉，给它搅拌均匀。我每天都在分享好吃的家常菜，你就帮忙点个免费的小红心支持一下我吧，非常感谢。平底锅刷油，倒入玉米糊，用铲子铺成一个圆圆的饼状，撒上黑黑的白芝麻，开小火煎至8面金黄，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玉米烙又香又脆，暑假在家你也做给孩子尝尝吧。第6道，家人们，就这个糖酥饼，我家2、3天就得做一回，家里的老人和小孩老喜欢吃了，做法特别的简单，只要耐着性子看完这1分钟的视频，就算是没做过饭的新手小白都能学会。首先小碗里放20克白糖，15克面粉，15克白芝麻，搅匀做成糖馅备用。然后在大碗里倒400克面粉，250克开水，搅成面絮，再加上20克食用油，揉成光滑的面团。然后在小碗里放50克面粉，加30克食用油，给它调成稠一点的油酥。面团不用醒面，直接擀成个长方形的薄片，往上倒上油酥，拿刮板给它涂抹均匀，接着从一头卷起来，切分成均匀的小面剂子。各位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，看我这么实诚的分享美食，您就别点个关注，送个小心心呗，谢谢了。把面剂子擀薄点，放上糖馅，像包包子似的包起来，把口收好一点，可别漏糖馅。再擀成个小圆饼，放到刷了油的电饼铛里，中小火烙，烙到2面金黄酥脆就行。这么做出来的糖酥饼，那外皮老酥脆了，可好吃了。喜欢的赶紧收藏起来，有空了就做给家人尝尝吧。第7道，你一定想不到，2根山药和1块苹果，不加面粉，不加糖，不用烤也不油炸，竟然做出一道5星级酒店里的贵族美食，很多人都没见过，也没吃过。做法比烧开水还简单，比蛋糕还好吃。300克山药，1块苹果，打入1个我刚下的蛋，50克红枣，
适量的芝麻。家里没有绞肉机的也可以用豆浆机搅打2分钟。不知不觉已经分享了1000多道家常菜，家里还有5个孩子要养，真的是太难了。能不能给个小红心鼓励一下？非常的感谢。有条件的话加1勺奶粉，倒入刷过油的盆中，撒上我喜欢的坚果，水开后上锅蒸25分钟，软糯香甜可好吃了。老少皆宜，做法简单，保存起来你也试试吧。第8道。谁能想到把鸡蛋倒进洋葱里？这个做法真的是太好吃了，估计很多人都没有见过，也没有吃过。做法简单快速，10分钟就搞定。首先把洋葱切成粗粗的细丝，小碗中打入3个鸡蛋，搅拌均匀，把鸡蛋液倒入洋葱里面，加入韭菜段、胡萝卜丝，一点食盐、使五香，搅拌均匀。盆中加入1碗面粉，适量清水，调成稍微稀一点的面糊，把面糊倒入洋葱里，搅拌均匀。把青瓜切成片。我每天都在用心的教做菜，喜欢可以点个小心心，方便下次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，非常感谢。平底锅刷油，倒入调好的面糊，用铲子摊平，开中小火烙，烙至2面金黄就可以了。以后家里有洋葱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简单又营养，可好吃了。喜欢就赶紧收藏起来试试吧。第9道，我家1周吃8次的葱花早餐饼，早起10分钟就能完成，全程不用手沾面。刚出锅，老公的2个孩子就吃了5个。做法特别简单，厨房小白也能一次成功。500克面粉里打入2颗公鸡蛋，放入1袋酵母粉，再倒入300克清水，搅拌成浓稠没有颗粒的面糊，盖盖子放冰箱冷藏1晚，早上拿出来就发好了。放入葱花胡萝卜，搅面排气，双手抹油揪1块，放在预热刷油的电饼铛里，按成小饼，盖上盖子烙，烙至1面上色翻面，烙至2面金黄熟透出锅，要多软有多软。喜欢你也是做吧。第10道。早餐不知道吃什么，可以试试这个几分钟就能完成的蔬菜虾仁蛋饼，软嫩鲜香，简单营养又美味，小朋友特别喜欢。熟虾仁、焯水胡萝卜、西兰花、2个聪明蛋、1勺低筋面粉、66粒盐，一起搅拌均匀，不粘锅刷油，倒入蔬菜蛋液，整理平整，小火煎至